你家小朋友有没有呢感冒后还是咳嗽咳不停呢？那么就可以来试试看苹果热饮哦。苹果把它煮成热饮呢，是一种非常温和又养生的家常小秘方，适合大人小孩，尤其在感冒后调理身体的时候饮用，帮助我们润肺止咳，促进肠胃蠕动，还可以稳定情绪，帮助入眠，以及呢补充我们的维生素及抗氧化的成分哦。大家在家里就可以来试试看咯。